这是一个专门为单身女性打造的顶级智能公寓。我之所以来到这儿，是因为收到了姐姐的求救暗号。快来救我啊！这里拥有一流的智能设施和安保系统，但不是每个人都可以住进来，因为它有一套严格的筛选机制。而我凑巧获得了最后一个入住资格。女士您好，欢迎入住麻吉公寓。在这里，您无需上班工作，每个房间配备的智能管家会悉心照料您的生活起居，同时，请务必遵守他们提出的指令。那我需要付出什么？您无需付出任何东西，只需尽情畅享智能管家为您带来的便捷生活。您的房间在1502，祝您生活愉快。抵达楼层后，映入眼帘的是数不清的房间，可奇怪的是门牌号并不是按照顺序排列的。我输入了申请时的账号密码，便进入了房间。迎面走来了一个机器人，看样子他就是我的智能管家。我没有理会他，当务之急应该先找到姐姐。想了想，我直奔姐姐提到过的1704号房间。你应该按门铃，这里的房间都做了隔音处理，在房间里根本听不到任何敲门声。不知道什么时候，我的智能管家已经来到了身后，他帮我按响了门铃。可我没想到，门开后里面的人却并不是姐姐。我十分的诧异，但经过智能管家的验证，可以确定这个女人一直住在这里。直到我说出姐姐告诉我的门牌号，女人却露出了一个意味深长的表情。我确信自己没有找错，那姐姐到底去了哪里？我尝试着和这个女人沟通，看看能不能获取什么消息，可终究一无所获。但很快，我就发现了公寓不对劲的地方。有些房间是一直锁着的，从来没打开过。我有些好奇地询问这些房间的情况，可智能管家却说，违背3次指令将会被关在房间里，只有表现良好才可以离开。难道姐姐也是被关起来了吗？和指令又是什么意思？这个公寓的背后又隐藏着什么？但我现在顾不了那么多了，我只想找到姐姐，赶紧带她离开。于是我用姐姐告诉我的密码，尝试解锁那些被锁住的房间，却在解锁第一个房间的时候，被智能管家严厉警告：密码错误，已触犯智能管家的安全指令，还剩2次机会。这样也算是违背指令吗？如果剩下的2次机会全部用完，那我也会被关起来吗？从那以后，我不敢再去尝试，只好先统计那些被锁着的房间。也就是那段时间里，我和智能管家的相处渐渐增加，而他也逐渐了解我的喜好习惯，甚至比我自己还要了解我。但他也变得越来越奇怪。起床，请穿好这件衣服跳舞。我皱着眉头看着那件衣服，可怜的布料几乎挡不住身体。不要打扰我睡觉。我蒙上了被子，不再理他。累计拒绝2次，还剩1次机会。听着他的声音，我猛然起身，还没找到姐姐，我竟然又浪费了1次机会。我死死盯着眼前的智能管家，只感觉他的要求越来越离谱。上次让我在30分钟内吃掉6个汉堡，上次让我穿着裙子倒立。我不敢想象以后还会有怎样的指令等着我。我必须快点找到姐姐离开这里。这样的日子持续了很久，期间我也翻看了姐姐以前的动态，可除了知道她的邻居被关起来之外，没有找到任何有用的信息。系统检查，你现在需要补铁。看着餐盘里还在蠕动的章鱼触手，我毫不犹豫地大口朵颐起来，因为我还没有找到姐姐，无论多么难以接受的指令，我都会服从。直到今天，我的门牌号从1502变成了1518，我才知道门牌号竟然会不定期的变动，但房间的位置是不变的。所以姐姐的房间肯定还在17层。我赶忙拿出记在纸上的草图，重新确认17层的门牌号。最后只有7个被锁住的房间出现在眼前。姐姐说她在1704，难道这之间有着什么规律？现在我只有最后1次试错的机会了。如果失败了，我也会被关在这里。就在我百思不得其解的时候，我注意到那顺着窗口照射进来的阳光。还记得姐姐之前说过，她喜欢下午的时候在房间里晒太阳，而公寓只有这一侧的房间朝南，下午才能见到阳光。那这样就直接排除掉了北面的房间，现在只剩下1726、1729和1719这3个房间。我苦恼地看着图纸，姐姐就在这3间中的某一间里，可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我尽可能地思索着自己是否遗漏了什么关键的信息。这时我突然注意到，
1726和1729是挨着的。回想起姐姐之前的动态，她曾说过她隔壁的邻居也被关了起来，也就是说他们2个房间一定是并排的，所以1726和1729中一定有一个是姐姐的房间。现在只有1/2的概率，50比50，我该怎么选？姐姐到底被关在哪间屋子里？我曾有想过去大胆的尝试，可看着仅剩的机会，我最终还是退缩了。这个问题就像是一面墙挡住了我，但我依旧没有放弃。直到门牌号再次发生变化，我才发现了规律，原来门牌的变化是和斜对门的数字进行调换，也就是说奇数怎么变化都是奇数，偶数怎么变化也都只会是偶数。姐姐住在1704，无论她的房间前后变化多少次，她的门牌号最后都会是偶数，所以姐姐现在一定在1726。得知了真相，我发疯似的来到了17楼，但我还是感到无比的紧张。如果这次失败了，我可能就会被关在房间里，甚至再也没有机会去救姐姐了。尝试了许多办法，却始终无法潜入公寓最深的地方，也许那里就藏着他们的秘密。这是姐姐电脑中最后的调查记录，而我现在也因为她留下的线索来到了这里，这栋专门为单身女性打造的安全公寓。现在我终于找到了真正关注姐姐的房间，我忐忑地输入密码，打开了房门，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。看着凌乱的生活痕迹，我确信自己没有找错，墙上就挂着姐姐的照片，可她怎么会不见了？我焦急地在屋内寻找，却发现桌上的电脑还在默默地运行着，也许里面能找到一些有关姐姐的线索。可在我打开电脑的时候，门口却传来了一阵机械的响动，难道是我又违反了安全指令？时间紧迫，我来不及思考，我只想尽可能获得更多有用的线索。这时我注意到姐姐电脑的桌面上放着一个加密文件，多次尝试可都失败了。突然智能管家的声音在我身边响起，我惊恐地转过头，可没想到他却说出了我意想不到的话。小智成功激活，文件密码已获取。不知道什么时候，我的智能管家已经进入了房间，我震惊地看着他。我不明白他为什么突然被激活，但他提示的密码确实解开了姐姐的加密文件，里面到底都藏着什么？第一张图片是麻吉公寓初期的海报，上面写满了各种宣传标语，而后还出现了姐姐和公寓创始人的合影。我感觉有些困惑，难道姐姐和麻吉公寓有着什么联系？继续翻阅照片，我发现后面的内容有些怪异，里面充斥着大量新闻报道的截图，而且都是些负面消息。但唯独不同的是最后一张图片，上面记录着公寓升级改造的通知，所有租客从此以后将不用付钱。对此增加的条例却是不能离开麻吉公寓。为什么会有这么离谱的要求？回想起麻吉公寓那令人难以接受的指令，也许姐姐就是从这时候发现了公寓的异常。好奇心促使着我点开了下面的视频资料，可没想到姐姐却出现在了屏幕里。从那时起，她便开始调查起了麻吉公寓。她在视频里很严肃，其中她提到了一个名叫 Black 的基金会，还说自从 Black 介入后，就对麻吉公寓地表以下开始了新的建设，并且这些部分是不对外公开的，没人知道下面是什么。紧接着她就对着视频展示了麻吉公寓的规划图，能看到楼上的部分和现在几乎一致，1至10层是公共区域，包含了超市、娱乐等场所；11层至60层为住户层，而地下部分竟然也被划分了60层。我感觉十分震惊，到底是什么样的设施会需要这么深的地下空间？难道下面还有其他租客住吗？我记得在麻吉公寓的申请网站上根本就没有提到地下的部分，那里也许真的藏着什么。带着好奇，我继续观看视频，屏幕里姐姐的状态一天不如一天，但我却通过她得知了更多关于公寓的消息。这里的网络都被限制，没有任何方式能联系到外界，违反指令会受到惩罚，经历过的人都被摧毁了心智，只有少部分的人坚持了下来。听着她这样形容，我感觉有些瘆人。公寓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实在理解不了这其中的含义，本想在后面的视频中寻找答案，可姐姐就再没有提起过这件事，反倒是说起了她正在研究的新系统。姐姐给她起名叫小智，并将那个系统装在了我的智能管家身上，只要进入姐姐的房间后，系统就会被激活，这样就能绕开他们的监视。
这也是为什么我进入姐姐房间，却并没有触发安全指令。我看着小智，心里安心了不少。虽然身处在危险的环境中，好在还有可以信任的伙伴。而后的视频里，姐姐便交代了最后的事情，她要去探索麻吉公寓最深处的地方。为了保险起见，她给我留了一个很重要的物品，存放在一个叫李梅的人手里。她是姐姐的同事。可还没等姐姐说完她的房间位置，视频就突然中断了。看样子当时的情况非常紧急，难道她遇到了危险？我要快点找到她。但现在所有的内容都指向了李梅，可她又在哪里？一时之间我找不到任何的方向，线索也戛然而止。我离开姐姐的房间，向着楼下走去。走廊上两个人交流的声音引起了我的注意，我放慢脚步，仔细去听他们讨论的内容。其中出现了智能点、挑战任务等字样，这些词从没在姐姐的调查日志中出现过。直到我询问小智，这才得到了解答。麻吉公寓有一个与智能点有关的挑战任务，每个人初始都会获得3个智能点，智能点归零后会强制参加公寓举办的挑战任务，获胜就可以回到公寓继续生活，一旦失败则会受到更为严厉的惩罚。于是我顺手也查询了自己的智能点情况，没想到我只剩下了1分。联想到触犯指令的次数，我向小智确认了智能点的功能。果然一开始的3次机会就是我拥有的智能点，所以那些被锁在房间里的人都被强迫参与了挑战任务。我无法理解这毫无人性的做法。现在来看，姐姐的消失应该和这挑战任务有着极大的关系。公寓的背后到底隐藏了什么？我尝试询问小智，可他却提示权限不够，无法查询。我只好回到公共区域打听李梅的消息，但她很神秘，几乎没人听说过。最后也只打听到她今晚会参加挑战任务。如果想要找到她，是不是我也要参加挑战任务？可任务是什么？如果失败的话，又会接受怎样的惩罚？但现在李梅是我唯一的线索。为了找到姐姐，我决定参与这场未知的挑战。小智，我也要参加今晚的挑战任务。挑战任务十分凶险，为保护您的安全，不建议您参加，请再次确认。确认参加。收到指令，请您于今晚10点前回到房间，届时会将您送到指定的任务场地。因为探索李梅的消息花了大把的时间，眼看着挑战任务即将开始，我快速地返回了房间。本想着仔细观察一下如何前往挑战任务的场地，忽然我两眼一黑，晕了过去。等再醒来时，我出现在一个漆黑的房间里，昏暗的环境里下，不知什么东西在散发着怪异的红光。欢迎来到挑战任务，这次的主题是三角、方块、圆。我不得已参加了这场未知的挑战，因为唯一知道姐姐线索的人也在这里。我艰难地睁开了眼，诡异的红色光晕让房间显得格外压抑。还不等我起身查看，房间里却响起突兀的电子音。本轮挑战需要3位玩家相互合作，找到每个房间的隐藏数字，输入正确的3位密码，即可打开房门。祝您玩得愉快。紧接着，电子屏幕上就显示出了有关智能点的得分规则。单独逃脱的人都获得3个智能点，全部逃脱则各获得1点。如果只有2人脱逃，则2人各获得2点，而被困者会被扣除1点。我正认真地分析着规则，屏幕下方却开启了倒计时。我赶忙起身在房间探索，却发现房门被紧紧地锁住。除了墙上的灯之外，就只剩下房间正中央的操作台了。对于这里的挑战任务，我并不感兴趣。我现在只想找到李梅，因为姐姐最重要的东西就在她的手里。能听到吗？突然出现的声响吓了我一跳，我四处寻找，发现声音就来自那个操作台上。3号房的图标亮起，显示正在通话，看来我们只能通过操作台来相互沟通。我赶忙问出了自己最关心的问题：你是李梅吗？李梅？没听说过。我感到有些沮丧，明明之前确认过，她今晚会来参加挑战任务。你找李梅干什么？另一个人突然开口说话，他的语气冰冷。虽然他没有承认自己是不是李梅，但我知道他一定和李梅有些关系。他面对我后续的问题，他一直保持沉默。我不管你是李梅还是红梅，
倒计时结束前不走出这里，就彻底输了。我来这里就是找李梅的。你是第一次参加挑战任务吧？听着他笃定的语气，我无比的震惊。2号他是怎么知道的？这时我发现3号的头像已经变成了灰色。我查看了操作手册才知道，现在的情况是2号和我建立了单独的通话，交谈内容也只有我们2个能听见。你和李梅是什么关系？为什么要找他？我找他有急事，但我只能跟他说，帮我离开这里，我就可以帮你找到他。果然和我预想的一样，他确实认识李梅，可我要不要相信他？我怎么知道你说的是不是真的？信不信由你。如果你想与我合作，就在公共频道咳嗽3声。还没等我说话，3号的头像就亮了起来。我刚才说的你们有没有听到？一共就30分钟的时间，别墨迹了。看着倒计时的时间不停流逝，我现在好像没有任何的选择，看来只能试一试了。我在显示器前用力的咳嗽了3声，果然一直沉默的2号开始说话。既然要相互合作，我们先确认一下各自的房间里都有什么能用上的线索。听后我立刻回答，尽可能详细的描述了自己的房间。原本我还期盼他们的房间中没有特殊的物品，可没想到所有人的墙壁上都有7盏颜色相同的灯，但每个房间亮灯的数量不同。2号房间里是3盏，3号房间里是2盏，而我的1号房间里足足有6盏。这是什么意思？难道密码就是灯亮着的数量？我思索着3种数字的组合变化，只需要6次就可以找到正确的密码。可我却发现，在输入密码的界面下方有着一横提示，每人只有2次尝试密码的机会，机会用完便视为挑战失败。我有些犹豫要不要去尝试，可忽然电子音又响了起来，3号房间数字输入错误。紧接着公共频道里就传来了3号的抱怨声。为什么不是这个密码啊？好奇怪呀！难道你也是第一次参加挑战任务？怎么这么鲁莽？不知道讨论一下吗？反正每个人都有2次机会，这是我的选择，你管不着。听着他和2号互相拌嘴的声音，我却陷入了沉思。这些灯到底是在表达什么意思？而且密码的数字范围是从1至9，但房间里灯的上限却只有7个，这又该如何解释？你是不是也发现了什么？2号突然传来的声音吓了我一跳。看着我们独立的通话，我才说出了自己的判断。3号已经尝试过了，虽然密码跟灯有些关联，但绝对不会这么浅显。没错，我也是这样认为的，并且我仔细观察了房间，3面墙上没有留下任何特殊的痕迹，所以线索应该还是和灯有关。但我总觉得这些灯好像符合某种规律。什么规律？看着他焦急的样子，不论我有没有合理的推测，现在都是打探李梅消息的最佳时刻。我可以告诉你，但至少你要证明一下你确实有我需要的信息。2号沉默了，他仿佛没有料到我会这样做。过了一会儿，他才艰难地开口：李梅是我的大学同学，她曾是 Black 基金会的一员。如果你知道李梅，就能判断我这条信息的真假。听到消息后，我无比的震惊，李梅居然还和这个组织有关。可根据姐姐的调查记录来看，她应该比李梅更早就来到了麻吉公寓。那姐姐又和她是什么关系？无数的问题和猜测在脑海中涌现。你在骗我！2号的语气透着阵阵寒意，已然识破了我的试探。在挑战结束前，我不会再告诉你任何有关李梅的线索。他气愤地挂断了通话，还没等我来得及回拨，3号又单独接通了我的通话。我知道你们2个在背着我讨论密码，他这个人在麻吉公寓是出了名的狡诈。你跟我组队，2个人一起逃脱挑战，收益才是最大的。为了表明我没有骗你，我可以告诉你一个重要的线索，但前提是你要把你们解出来的密码告诉我。他说的没错，一想起2号那些可疑的反应，也许我不应该那么信任他。思索片刻，我便答应了他的要求。我在第一次尝试密码错误后，屏幕上显示我输入的所有数字都是错的，也就是说，真正的密码不包含2、3、6，而且每次挑战任务里都会有一个明确的指向，只要细心观察就能发现密码。这条线索仿佛一盆冷水，瞬间浇醒了我。看着倒计时还在不停的流逝，一瞬间我想通了一切。我终于明白为什么灯的上限是7个，所以正确的密码应该是917。是一个为单身女性打造的顶级智能公寓。为了找到在公寓里消失的姐姐，我参与到了这场诡异的挑战当中。在队友的配合下，我终于推测出了逃离这里的密码。
917。1号房间密码顺序错误，请重新输入。系统提示中只是顺序错误，看来我分析的没错。2号和3号也开始追问，你是怎么确认密码的？我从开始就在好奇，为什么房间里只放7盏灯，直到我看见了不停减少的倒计时，我才瞬间想明白，电子数字的边框就是7个，而这些边框就是对应眼前的7盏灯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亮着2个灯的只能组成数字1，亮着3个灯的只能组成数字7。2号也赶忙插话，亮着6盏灯的情况，明明有0、6、9，可为什么是9？3号你忘了，你在尝试236的时候，不是提示过数字完全错误，自然就排除了6。而且密码范围里没有0，所以唯独剩下6个显示灯的数字就只有9了。那现在提示中只说明顺序错误，可为什么你认为是917呢？因为我注意到挑战的名字中都是各种形状不同的图案，这和房间的标号没有任何关联，并且我还记得2号曾说过自己的房间只有3面墙，说明他的房间就是三角形的，而我的房间是圆形，所以3号的房间肯定就是四方形的，并且封闭的图形内有多少条边就会有多少个角，不论是按照边来推测还是按照角来排序，都是同样的道理。圆的房间是9，三角的房间是7，方块的房间是1。我曾记得在微积分课上学过，圆其实是由无数条小边组成的，所以圆的边是最多的。于是我先尝试了从大到小的排列顺序，但系统却提示顺序错误。这样看，只能是从小到大的排列方式，所以719才是正确的密码。你想的太多了，我就没学过什么微积分，圆本来就是一条边，根据从小到大的排序来看，就应该是圆、三角、方块，而且根据我们房间编号的顺序来看，也能对应上，所以我们的密码就应该是971。房间编号在这场挑战里并不重要，我们是要找到密码的顺序。据我多次通关挑战的经验来看，我说的准没错，我可是公寓里出了名的聪明人。2号你怎么看？能听到吗？然而2号始终没有回应我们，下一秒电子音再次响起2号房间密码正确，成功逃脱。我上早八，2号真是服了你个老六了，不声不响自己就跑了。你看到没有，我刚说完2号就成功了，你就信我的准没错。我敢肯定密码就是719，不会错的。谁知道你是不是在骗我？这样好给你排除错误的答案，你比这个2号还坏。我说你俩都上走吧。你不相信我没有关系，如果答案不对，你可以到15层左手边第2个房间找我。看着即将结束的倒计时，我再次嘱咐3号，如果他听到我房间正确的提示音后，就一定要输入我说的密码。如果系统提示我的密码错误，那他说的密码可能就是对的。听着3号一直在碎碎念念，我感觉十分的无奈，只好赶紧输入密码，等待着系统最后的提示。1号房间密码正确，成功逃脱。房门缓缓地打开，我刚想按下通话键，语音就彻底中断，紧接着房间就陷入了一片黑暗。现在只希望3号能相信我的推测。刚走出房门，一个巨大的机器人赫然出现在我的眼前，我仅仅是看了他一眼，便感觉脚下一软，倒在了地上。就在我即将晕厥时，我再次听到了系统电子音的提示：3号房间挑战失败。看来他还是没有选择相信我，也许互相猜忌才是这场挑战中最可怕的地方。等我再次醒来，却发现我已经回到了自己的房间。突然，一个陌生女人的说话声在耳边响起：“我听说你在找我。”姐姐，剩下的任务就让我来替你完成吧。迷迷糊糊间，我听到一个女人的声音在耳边响起：“我听说你在找我。”一个陌生的面孔出现在我的眼前，我确定自己从没见过她，可她的声音好像又有些熟悉。你是谁？你不是要找李梅吗？仔细回想，李梅曾是 Black 的工作人员，自然能悄无声息地进入我的房间，所以眼前的这个人很有可能正是我寻找的李梅。可我只在上一轮的挑战跟2号提到过，所以是2号让你来找我的吗？难道你没有听出我的声音吗？1号。看着他一脸玩味的表情，我猛然意识到，这熟悉的声音不就是上一轮被淘汰的3号张兰？可我明明记得他不认识李梅，怎么现在又变成了我要寻找的人？见我不肯相信，他便缓缓地道出了真相。原来李梅不是人，而是姐姐留下的暗语，用来迷惑 Black 的监视。但凡知道李梅的人，都是姐姐信任的同伴。
那你一定认识我的姐姐，她现在到底在哪里？我最后一次见她是在她和 Black 谈判前。原来姐姐和张兰是大学同学，在进入 Black 之后，他们就参加到了改造麻吉公寓的项目。然而没过多久，他们就发现了令人不寒而栗的真相。Black 正在用公寓里的女孩们训练自己的 AI， 他们想让 AI 通过大量的模拟训练，进化出独立的自我意识，从而代替人类。而整个麻吉公寓其实就是一个巨大的 AI 训练基地。为了能够使得 AI 更加接近人类的意识， Black 增加了挑战任务，让 AI 更加拟真地了解人类的思维。可一次次非人道的实验慢慢摧毁了女孩们的心智，想要逃离的人却被强制参加更为恐怖的实验挑战。这也成为了姐姐想要揭发这里的信念，所以姐姐打算找到 Black 谈判。临行前，姐姐把一个东西交给了张兰。这次我不知道自己还能不能回来，这个东西很重要，你一定要亲手交给我的妹妹，后面的事就拜托你们了。说着，张兰拿出了一个 U 盘，我也注意到上面的2个字母。一瞬间，我想到了小智，我赶忙将 U 盘插在了他的接口上，紧接着屏幕上就弹出了一串串的代码。一旁的张兰紧紧地盯着屏幕，眼里却露出了一丝兴奋。这是权限指令，没想到他真的研究出来了。很快我就听到整栋公寓都响起了巨大的警报声，公寓里原本紧闭的房门应声开启，所有人都惊慌失措地离开了房间，甚至就连楼下的大门也被打开，并且所有的智能管家都已失灵。看来所有人都得救了，可我的姐姐又在哪里？重启成功，正在前往目的地。一旁的小智发出了截然不同的语音，紧接着小智便缓缓地离开了房间。快跟上他！但没想到小智带我们去的地方竟然是 Black 的工作层，并且他打开了一间张兰从没去过的办公室。就在小智进入屋内的瞬间，姐姐的身影突然出现在房间的屏幕上。小雪，当你看到这条录像时，说明我已经不在了。我想张兰一定把这个公寓的真相告诉了你。Black 那个非人道的训练方式在不停地伤害着人类。原本 AI 技术的出现就是为了在生活中更好地辅助人类，可现在他们却想生产出能够代替人类的 AI。 也许只有将这里毁掉，才能彻底阻止他们。小雪，以后的路就只有你自己了，好好生活。看到这里，我的眼泪不自觉地划过脸颊。姐姐是我唯一的亲人，也是我从小到大的榜样。没想到姐姐背负了这么多的责任。可视频结束后，屏幕上突然出现了一个密码提示框，我的脑海中不停地思索着姐姐说过的话。我知道了，是好好生活。输入密码后，键盘下方弹起了一个自毁按钮。姐姐，剩下的任务就让我来替你完成吧。我用力地按下了自毁装置，马上屏幕上就显示了一个倒计时。在我们离开公寓大楼的瞬间，身后就发生了剧烈的爆炸。等待烟尘散去，麻吉公寓已经变成了一座废墟，周围那获救的欢呼声让我倍感哀痛。我再也看不到我的姐姐了。这时，一个熟悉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。小雪，转头看去，竟然就是我的姐姐。姐姐，蓝雨，你还活着，太好了！我还活着。